国家动物博物馆门口，这只大熊猫标本，你知道它的来历吗？可以这样说，没有它，就不会有如今这么多大熊猫。它叫凉凉，是一只功勋大熊猫。上世纪70年代，野生大熊猫数量一度仅剩2459只，到80年代，数量更是下降到了1114只。如果不人工干预，大熊猫种群真的要灭绝。于是我国开始了人工饲养大熊猫之路。因为没有饲养经验可以借鉴，所有工作人员都是从零开始。然而饲养还不是最难的，最难的当属人工繁育。在上世纪80年代，人工饲养的大熊猫是无法自然繁衍后代的。那么这个问题出在哪儿了呢？原来虽说人工饲养的雌性大熊猫能够正常发情，但是雄性大熊猫却做不到。即使人工繁育了，存活率也是特别低。其中北京动物园3年的时间里，没有一胎大熊猫成功繁殖。也就是在这样的情况下，1986年雄性大熊猫凉凉的降生，给研究人员带来了希望。为了保证凉凉能够健康成长，饲养员王万明比养自家孩子还上心，根据凉凉的日常制定营养标准。为了避免出现照顾不周的情况，王万明还自学了动物学研究、生理解剖以及兽医学，边实践边研究，总结如何科学可行的饲养熊猫幼崽。他每天天不亮就骑着自行车来到动物园，一直照顾到凉凉进入梦乡，才放心离开。当时就连凉凉吃的竹子都是王万明精心挑选过的。王万明的付出也终于有了回报，他摸索出了一套科学可行饲养大熊猫方法，从饮食搭配、喂食时间以及喂食的量都有了明确的依据。在凉凉成年后，也就到了最关键的一关，能否正常发情。为了培养对异性的感觉，王万明会用雌性大熊猫刺激凉凉，同时还会进行针对性的训练，加强凉凉的下肢力量。对不起大家，这是一个功勋的熊猫，希望你们看见它。这个悲痛的老人是功勋熊猫凉凉的饲养员王万明。经过5年形影不离的陪伴，1992年，凉凉和雌性大熊猫永永喜结连理，先后生下了永明和永亮2只熊猫，是全球第1只在人工饲养下自然繁殖的雄性大熊猫。凉凉一生有11个孩子，即将回国的旅美大熊猫丫丫就是其中之一。也是因为凉凉的出现，熊猫种群才得以壮大。然而遗憾的是，凉凉却没能看到大熊猫如今的盛况。2000年2月14日突发疾病，永远的离开了这个世界。为了永远的纪念凉凉，凉凉的遗体被制作成了标本，放在了国家动物博物馆1楼大厅，以另一种方式延续精彩的熊生。凉凉去世后，王万明曾经无数次想要进博物馆去看凉凉，但却始终无法迈出那一步。20多年后，王万明终于做足了心理建设，来博物馆1楼大厅看凉凉。到了现场，回忆涌上心头，老人还是激动得泣不成声，语无伦次。眼前作为标本的凉凉，样貌和生前一模一样，但却再也不能像以前一样那样亲近回应他。等心情平静后，王万明为众人介绍熊猫的这个功勋爸爸，没有他就没有现在的熊猫种群。其实对于保护大熊猫，我们有2种保护策略，一种是就地保护，还有一种就是迁地保护。圈养像凉凉一样的大熊猫，人工繁殖后代后，再重新放归野外。毕竟熊猫在幼年时期是最危险的，野外随便一个食肉动物都能要了它们的小命。那么问题来了，在熊猫基地或者动物园生活的大熊猫死后都是怎么处理的？原来熊猫死后不是被埋葬，而是被做成标本。除了我国，在其他国家的博物馆有时候也会看到栩栩如生的大熊猫标本。那么它们也真的是用大熊猫做成的吗？首先，熊猫去世后不会埋葬以及火化处理的。在熊猫死亡后，首先要做的就是进行备案，方便以后查询，然后再进行解剖查明死因。如果是病死的，那就需要火化；如果是自然死亡，那么它们的遗体一般会被制作成标本，保留下来，出售到博物馆进行展览。说到这里，也许多数网友会表示不理解，将死去的熊猫包皮制作成标本，是不是太过残忍？它们属于大自然，死后为什么不让它们回归大自然？其实网友这么想也有一定的道理，但是研究人员的考量相比来说更加全面。首先，将大熊猫的遗体制作成标本，可以有效防止一些不法分子盗窃基因，或是用于大熊猫的科学研究工作。其次，养国宝也是一件非常费钱的事情。动物园养育的每只熊猫都是不折不扣的吞金兽。要知道，一头成年大熊猫每年起码要花费将近10万的伙食费，这还得是它健健康康，期间不生病。此外，还有人工和场地的费用，这也不是一笔小数目。我国目前人工圈养的大熊猫数量在700只左右，每年花在它们身上的就是一大笔钱。所以为了更好的养活咱们的国宝，给国宝更好的待遇，一些大熊猫不得不承担起给家里的兄弟姐妹们赚钱的重任。每一只租借出去的大熊猫赚来的钱可以解决20-30个兄弟姐妹的伙食问题。那些走出国门的大熊猫都在为延续自己的种群，为子孙后代更好的生活尽自己的一份力。
同样的道理，大熊猫死后被做成标本，也是在发挥它们最后的一点能量。大熊猫作为国宝，包括我国在内，世界许多博物馆都以得到大熊猫的标本为荣。对于大熊猫死后这种处理方式，你是怎么看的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互动，咱们下期再见。